所以我们在进入计数的操作之前，我们要先测验，就是考试啊，第18页啊。那么呢，这个考试呢，各位也知道了啊，几个格子啊，50，对不对？所以我等一下一口气念50题啊。那么你呢，用你这一辈子所用的方法拿来试一下，看你到底能够记几题啊。我念完了以后，我说开始写，才能够开始写，现在清楚了吧？所以你只能够用记的，不能动手抄。 来，准备了啊！来，先问一下啊，这么重要的日子啊，有没有没带笔的？没带笔的直接咬手指写血书啊，没有啊，你有带笔啊？不要吓我啊，你有带笔啊？好来，好，仔细的听啊，不能够笔了，全用头脑记啊。第一个，吸尘器，还不能写哦，只用头脑记啊。第二个，电线杆。第三，小护士。第四，垃圾车。第五个。 猪，第六麦克风，第七手枪，第八三明治，第九毛巾，第10书本，11书包，12信心，13吉他，14脚踏车，15高跟鞋，16。 花瓶，17月饼，18毛毛虫，19雨伞，20鸡蛋，21袜子，22沙发，23卫生纸，24大象，25酱油，26超级小刀，27玫瑰花。 28肥皂，29巧克力，32番茄，33厕所，34电话卡，35打火机，36霓虹灯，37幼儿园，38。 原子里，39医院，40百货公司，41生鱼片，42水管，43吸管，44灯笼，45炸弹，46理发厅，47长颈鹿，48眼镜，49。 咖啡，50柠檬汁，来看我这里。等一下再写的时候呢，一样啊，把老师念的1到50写在第18页。遇到不会写的字可以写拼音，写拼音不算错，字很丑也不算错。但是位置顺序错就算错。你按照我刚才念的1到50写在第18页的格子上，写完了以后就看手就知道你写完了。大部分同学都看手，我就知道大部分同学写完了，我们就统一交换感，请开始。
已经挤不出字来了啊。好，我们来争取时间，好，来跟隔壁的同学交换，跟你的搭档交换，好，跟你的搭档交换啊。老师念答案，对的打勾，错的不要打叉啊。那么也不用帮同学写标准答案，这是练习的，所以我们呢打勾就可以了啊。第一个吸尘器，第二个电线杆，第三小护士，第四垃圾车，第五是猪，第六麦克风，第七手枪，第八三明治，第九毛巾，第十书本，十一书包，十二信心，十三吉他，十四脚踏车，十五高跟鞋，十六花瓶，十七月饼，十八毛毛虫，十九雨伞，二十鸡蛋，二十一袜子，二十二沙发，二十三卫生纸，二十四大象，二十五酱油，二十六超级小刀，二十七玫瑰花，二十八肥皂，二十九烤箱，三十情人，三十一巧克力，三十二番茄，三十三厕所，三十四电话卡，三十五打火机，三十六霓虹灯，三十七幼儿园，三十八原子笔，三十九医院，四十百货公司，四十一生鱼片，四十二水管，四十三吸管，四十四灯笼，四十五炸弹，四十六理发厅，四十七长颈鹿，四十八眼镜，四十九咖啡，五十柠檬汁。背景的哪几个勾，在底下帮他写上正确几个。拿到成绩看我这边，来，拿到成绩就看我这边啊。这背靠背是不够的，我要让对方在内心里头对我产生无数的敬仰，我一定会抽背才可以。哎，所以我们各位在那个激活右脑的这个课程当中，看到我们的学长学姐可以抽背，是不是觉得很神奇？有没有？你也要来学习很神奇的情绪手，反应怎么变慢了？比那时候还慢。你想要很神奇的情绪手，好，请放下。接下来教各位如何抽背。接下来要来跟各位分享的是记忆的位置法。记忆的位置法是运用我们大脑对空间的灵敏度。举个例子，各位家里的日常用品是不是好几百种，甚至于好几千种，对吧？我想问一下各位，你有没有拿一个笔记本，拿一支笔在那边抄？一针放在第三个抽屉左边盒子里，二纽扣放在第三个抽屉左边盒子针的旁边，你有没有这样写？没有。哎，那么为什么家里那么多东西，有没有想到一根针、纽扣、指甲剪、水果刀、菜刀、大刀、电冰箱、冷气机、电视机，那么多种、几百种，甚至上千种，你没有用笔记本来记录它放在哪里，而你要用的时候都能够找得到，用完还能够放回去，为什么？因为这些东西放在哪里？这些东西放在你很熟悉的地方。所以科学家研究人脑发现，我们的大脑不是因为空间太小资料放不进去咯，其实不是。哎，大脑根据科学家的研究，我们这颗人脑竭尽一辈子的所能，只要到这个大脑的3%到6%，应该说我们的平均值是5%，也就是我们有95%是没有用到的。所以绝对不是因为我们的大脑空间太小资料放不进去，不是，而是因为大脑的空间实在太大，大到资料放进去之后你并不知道放在哪里了，所以当你要用的时候怎么样，找不到了，就是这个原因。那么记忆的位置法就是帮助大家在我们大脑里头创造更多更多记忆的空间，然后在储存资料的时候把资料放在指定的位置，就像新的软盘、新的磁碟片在电脑要用它的时候要做什么 format 格式化是一样的。当然你不要紧张，以为老师是不是要开刀啊？不用啦，你看到我们的学长学姐谁头上有刀疤吗？没有，如果有一痕，那个是皱纹，不是刀疤，你们不要误会啊。那么呢，怎么样让各位来用这个方法呢？要让各位来运用记忆的位置法之前，必须先帮各位来创造在大脑里头记忆的空间。第一个帮各位创造的是我们的身体，因为我们的身体是走到哪跟到哪的，所以呢，第一个是身体。来看我这里，我先帮各位来输入一下，介绍一下。
第一个位置呢，在你的左脚的脚底下，啊，各位可以动一动你的左脚，左脚的脚底下，啊，第二个位置呢，在左脚的膝盖，第三个位置呢，在左脚的大腿，你可以动一动，好，找一下哦。第四个位置呢，在你左边的后口袋，就是左边的臀部。第五个位置呢，在左边的腰。第六个位置呢，在右脚踩的位置。第七个位置呢，在膝盖，右脚的膝盖。第八个位置呢，在右脚的大腿。第九个位置呢，在右边的后口袋。第十个位置呢，在右边的腰。啊，就这什么十个位置，请起立。让各位来练习一下，仔细的啊、哦！好，来一，动一动一的位置，找一下一的位置。四，左边的后口袋；五，左边的腰；六，右脚踩的；七，右脚的膝盖；八，右脚的大腿；九，右边的后口袋；十，右边的腰。看看你们的反应。二，八，八早就行了。四，十，一直把来记资料，让仔细的听的啊、哦。刚才在各位的大脑里头输入的十个位置，怎么样用这个位置法来记资料？就是把我们要记忆的资料放在指定的位置上。好，我再说一次哦，把我们要记忆的资料放在刚才指定的位置上。我来举例，假设我们第一个要来记的是袜子，好，一在哪里？左边踩的，对吧？你呢就把这个资料跟这个左脚踩的这个位置结合在一起，但是你千万不要去想象我的左脚踩了一张相片，相片上面有袜子的图片，这是不对的。位置法是运用大脑对空间的灵敏度来记忆资料，所以你要把你的资料尽量想象成立体的、真实的，这样我们的印象怎么样？更深刻。所以你会怎么做？穿袜子算答对一半。为什么？因为太平常了嘛，是谁不是穿着袜子嘛，对吧？所以你要夸张夸张一点，你可以想象你的袜子绑在左脚掌上，有没有？绑在上面了，不穿，人家都穿，你偏偏不穿，用绑的，绑在脚掌上，结果踩不到地，有没有？要悬空啊、哦，绑好的请点头。好了哈、哦，第二。当我想二的时候，就把注意力摆在哪里？二的位置，有没有？那么你一听到什么资料，就立刻把这个资料跟这个位置怎么样结合在一起，是不是你的速度反应就变快了？所以我想到什么就反应那个位置哈。第二个资料，我们来练习记的是沙发。那么你可以想象一下，刚才你到伙伴家做客，他们家的沙发太棒了，你很嫉妒。趁他去倒水给你喝，没看到的时候，你在上面干嘛？乱跳，有没有？结果不小心一跳，跳穿了，结果刚好怎么陷下去了？跳穿了就卡在这里，卡在膝盖一个沙发，卡了拔不起来，有没有？所以这个二这个膝盖这里怎么样？卡住你的沙发啊、哦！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哈。第三，在左边的大腿三号这个位置。第三个我们要来记的资料是卫生纸，卫生纸知道吧？像外面有那种滚筒式的卫生纸，有没有？也有啊。哎，你想象最近出一款比较大款那一款，有没有？很大一款。你呢，就从这怎么样穿进来，穿到你的大腿就卡住了。为什么卡住？因为你的大腿太粗了，有没有？啊，那么卡住拔不起来。但是你没有很紧张，为什么？因为它很方便。当你要上洗手间的时候，不用跟人家借卫生纸，这里搓两把就有了，有没有？很方便哦，所以你不急着把它拔下来，有没有？这里就有一个卫生纸套在你的大腿上啊，这是第三、第四，在左边的后口袋。第四笔我们来练习记的资料是大象，动物园的大象，知道吧？你想象一下，你的口袋这里养了一头全世界最小的大象，有没有？在口袋，它还会乱动。有没有很痒，然后那个鼻子跟耳朵露出来，有没有在你口袋这里动来动去的，有没有啊、哦？来，这是第四大项哦。第五在左边的腰。第五笔资料我们要来练习记的是酱油，酱油知道吗？炒菜那个酱油啊。好，你想象你这边挂了一瓶超大瓶的酱油，这么大瓶，有没有挂在这里？今年就买这一瓶就够用了，太大瓶了，不用买第二瓶。挂着，因为它太大瓶，所以太重了，有没有？身体歪一边啊，这是酱油挂在这里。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哈、哦，接下来我们在记第六之前要干嘛？复习。
不要改变你刚才输入的方式哦，再看一遍检查一遍就可以了。长大之后大声念出来，我们来复习一遍。第一个是什么？第二个，第三个，卫生纸。第四，第五，第六，这样我们第六啊，右脚脚底下是六啊。第六，我们要练习记的是超级小刀，超级小刀，你可以想象那个美工刀，鸽子那个。很小是又很利，有时候不小心就被它割到，对不对？你想象老师拿了超级小刀，从你的右脚上面刺下去，有没有？怎么你们被刺一副很爽的样子？你们要感觉很痛啊，怎么那么开心？好了，你要感觉刺进去，刺穿了，钉在地板上，血流满地，有没有？这里钉着一个超级小刀，脚都趴不起。好，第六、第七在哪里？你的膝盖。好，第七哈。你第七，我们来练习记的资料是玫瑰花。玫瑰花，你想象你这里种了一朵玫瑰花，啊，什么情人节、什么节、什么节都不用去花店排队买花，这里摘下来送就可以了。所以这里种了一朵玫瑰花，记得浇水呢，不然死掉就糟了。啊，这里有一朵玫瑰花，这是第七、第八，在右脚的大腿上。第八，我们来练习记的资料是肥皂。你要知道啊，你想象老师拿着手术刀在你右脚的大腿上，有没有？右脚大腿上磕一个跟肥皂一样的方形，然后把皮扒开，把肉挖起来一点，然后把肥皂塞进去。为什么？怎么说？好方便啊！当你的手脏的时候，你可以怎么办？抹两把去洗手消毒，手洗完了湿湿的怎么办？没关系。左边有什么卫生纸，搓一把擦干就可以了啊，宝贝啊，在这里有个肥皂啊，这是第八、第九，在右边的这个什么后口袋，右边的臀部。第九笔我们要练习记的资料是肥，不是那个什么烤箱啊。第八是肥皂，第九是烤箱。烤箱知道吗？就是跟那个微波炉造型很像的，不过它是用烤的，知道吧？你想象一下，你有一个黄金打造的烤箱。很珍贵，你怕放在家里被拖走，于是你随身携带保管好，你就把它怎么样插在这后口袋这里，插着免得被拖走，有没有？不过那个烤箱比较大，所以你的口袋比较小，你小心的插，你不要太大力，万一太大力，不小心把口袋给扯破了，就糟了。口袋扯破了，就露出什么屁股？你没有穿底裤哦。当然是露出底裤了，怎么是屁股呢？啊，露出的是底裤啊，所以你不要那么大力，知道吗？啊，那么你就插在这啊，感觉像热热的，好像在烤你的屁股，有没有？啊，这个是烤箱，这是第九、第十在右边的腰。第十笔我们来练习记的资料是情人，情人知道吗？你想象你的偶像啊，你的情人或是你喜欢的对象，你把他的相片放大裱框挂在你的右边的腰，挂着。到处晃来晃去，告诉别人这是我的情人，不可以抢，有没有？这边挂着。好，记完了以后我们要干嘛？复习，对不对？不要改变你刚才输入的图像，再看一个可以了。找到这张大声念出来，我们来复习一遍啊。九，那六是什么？小刀。七，玫瑰花。玫瑰花。八，肥皂。九，烤箱。十，情人。好了。我们把十笔资料输入在我们指定的位置法的位置上，那么你输入之后就能够抽顺序咯。怎么抽呢？我教你了哈。当我问你第几的时候，你先反应那个位置。例如说我问你二，你就找二的位置，就找到什么沙发的，懂不懂？就可以告诉我第二的车是什么，这样的吧。考考各位抽顺序哈。四，找四的位置。对了。六，肥皂。十，情人。九，烤箱。一，娃娃。七，玫瑰花。三，卫生纸。五，玫瑰花。七，对，我讲玫瑰花就是第七啊。一，哇，加油。五，烤箱。九。卫生纸三，大象四，肥皂八，哎，不错，反应过来了，越来越快了，有没有啊？所以记住哦，位置法就是把资料放在指定的空间，你就可以抽取自如了。
但是从刚才我们练习的过程当中也发现一件事，如果你的位置顺序不够熟练，你的反应就变慢了，对吧？所以各位等一下有练习的机会，你要好好的把握啊，现场练习啊。那么我们在未来的速度越来越快了，这个是位置法非常好用。那么呢，我们在未来的速度越来越快了，这个是位置法非常好用。那么呢，这么好用，但是我们在这个投影片上面可以看到，这些位置这么好用，但是都是由阿拉伯数字去排列的。到了这里，我们想起了我们在记资料的时候，数什么最难记？数字，数字最难记，对不对？对。哎呀，你看那么多的这个出生年月日，有没有作者的出生年月日？生要背，死要背，有没有背了一堆作者的出生年月日，就连自己都搞错了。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解决数字的烦恼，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是记忆的标签法。记忆的标签法啊，就是把资料贴上我们专用的条码。来举例说明，在座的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啊？两天前去买一罐饮料，老板卖你2块钱；两天以后去买同一罐饮料，老板卖你2块5。哎呀，这老板真黑心呢！过了两天就涨5毛了，你看看这么黑，有没有？我想可能不是他黑心，可能是怎么样记错了。以前的买卖是靠什么？靠记忆，对不对？但是以前的产品没这么多啊，但是现在的产品很多，而且同一类产品做的都很像，所以常常怎么样搞混了。后来为了预防搞混，这个老板就在这个产品上面贴了一个小贴纸，写上价格，对不对？现在又更进步了，所有的产品在出厂的时候都附了一个什么条码，都附了一个条码。当这个电脑读到这个条码，就知道这个价格多少，还可以知道仓库剩多少，是不是很方便？所以记忆的标签法也是一样的意思哈、哦，帮各位创造你专用的条码，然后把你要记的资料贴上你用的条码，你就能够很快的找得到。让各位在使用记忆的标签法之前，必须要先帮各位做转码的动作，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好，转码啊、哦。那么呢，在未来你看到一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什么？大数，因为大数一根直直的，很像一个一。当你看到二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鸭子，因为鸭子的脖子弯弯的，很像一个二。当你看到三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米老鼠，因为米老鼠的脖子是，哎，不是脖子，耳朵像倒的三，有没有？为什么要这样呢？哎，我来补充，你可以更明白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各位呢？我们都知道数字是谁负责的，左脑，对不对？所以呢，当我们接收到二这一个数字的时候，我们的左脑它可能会告诉我们了，它会告诉我们了，这个二它可能代表的是第二名，或者是2元，有没有？左脑负责解读这个资料的含义，可是左脑它不负责记这个字。这个数字哈，所以呢，我们必须让这个数字在我们的右脑产生应对的图像，就是产生一个什么鸭子。好，那么呢，左脑它告诉我们这个数字代表什么意思，可是它不负责记，所以这个数字就会慢慢的模糊消失了。但是没有关系，这个鸭子在我们大脑里头所保留的时间非常非常的长，所以当我们找到这个鸭子的图片的时候，我们的大脑就会告诉我们这个代表什么。所以原本消失的二就会怎么样再度的出现，所以我们必须让我们所有的数字在我们的大脑里头产生一个应对的图像，称之为标签。当然哎，才讲到三，我们还有很多的要去跟各位输入哈。你在未来看到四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吉普车，因为吉普车有四个轮胎。当你看到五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什么？手套，有没有手套啊？手套有5根手指，知道吧？啊，五啊。当你看到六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什么？刘德华，谐音嘛，六刘，知道吧？如果这里有不认识刘德华的怎么办？没关系，你可以想象你自己流口水，也是刘，知道吧？啊，也是六刘啊。当你看到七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手枪，因为手枪的形状很像一个什么七，有没有？当你看到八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眼镜，因为眼镜有两个圆圈圈，很像一个八。当你看到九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猫，因为我们常常形容九命
怪猫。当你看到十这个数字的时候，你要想到保龄球，因为球品是一，球远远的是一个零，有没有啊？那么呢，以上提供的这些标签条码，如果你在生活当中有的，你可以用你生活当中的。例如说，你刚好有养一只猫，你肯定对你们家里养那只猫印象比较深刻，你可以用那个猫代表什么？九这个数字，这样懂了吧？所以你生活当中有的你可以用，如果没有的你就用上面就可以了啊。那么同样的，要来跟各位复习一下啊，来，一是什么？大树。二，三，米老鼠。四，吉普车。五，六，七，八，九，十，九，一，大树。三，米老鼠。六，七，二，八，四，吉普车。鸭子。二，刘德华。六，眼睛。八，手枪。七，大树。一，保龄球。十，咦，挺不错的哦，反应还挺快的哦。好啦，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怎么用标签法来记资料。我再说一次，把我们要记的资料贴上我们专用的条码。例如说，我第一个要来记的是讲桌，我就把一这个大树跟讲桌扣在一起。第二个我要来记的是杯子，我就把二鸭子跟那个杯子怎么样扣在一起。我再用画图的方式让各位更明白我所说的啊。把你要记的第一个资料跟一这个条码扣在一起，有没有？好，有一点像这样，一个是你专用的条码，一个是你要记的资料，这两个扣在一起。我再说一次咯，把你要记的第二笔资料跟你的鸭子扣在一起，有一点像这样，这个是你的条码，这个是你要记的资料，这两个扣在一起。重点来了，但是这个跟这个不要扣在一起，这样明白了吧？你不要再把这个又扣过来了，这就错了哦。所以它跟锁链法还是不一样的哦，看清楚哈、哦，把你要记的资料贴上你专用的条码，我们现场练习你会更明白。来，第一个资料，当我讲一的时候，就赶快的把你在大脑里头那棵大树搬过来。啊，当然不是到外面去搬了，自己想象就可以了。啊，那么呢，第一个我们要练习记的资料是巧克力。你想象一下，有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巧克力压在树顶上，把树压得弯弯的，快断掉了，有没有？好，交给你组合哦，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啊、哦，第二个，就把鸭子找来。第二个我们要来记的是番茄，番茄知道啊、哦？这个我要补充啊，你们不要像你们的学长跟学姐哦，管他能吃不能吃，全部塞给鸭子都吃到胃溃疡了啊！你不一定要他吃，你可以想象那个番茄很大，套在鸭子什么脖子上，有没有？啊，这也是很特别的，有没有？交给你记，记好的请点头。第三，好，接下来交给各位咯，啊，来练习一下。来，三就把米老鼠找来。第三，我们来练习的是马桶。你把米老鼠跟马桶怎么样组合在一起？交给你记，记夸张夸张点啊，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啊，第四，就把吉普车找来。第四，我们来练习记的是电话卡，电话卡。电话卡我建议你啊比较小，所以你最好怎么样放大一点，然后跟汽车组合，夸张夸大一点，记好的跟吉普车组合啊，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啊，第五手套啊，把手套找来了啊。第五我们练习记的是打火机，点火那个打火机，跟手套组合，夸张夸大一点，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啊，好了，我继续念啊。念之前我们要干嘛？复习，不要改变你刚才输入图片再看就可以了，找到资料大声念出来。我们来复习一次，第一个是什么？巧克力。第二个？番茄。第三？马桶。第四？电话卡。对了，第五？第五手套是什么？打火机，对不对？来，第六，把刘德华找来啊。第六是霓虹灯，外面广告招牌一闪一闪的霓虹灯，想象夸张一点哦，夸张一点，霓虹灯怎样掉下来？
砸到刘德华，你们也太狠了吧。好，来交给你们记，夸张夸张一点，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哈，第七是手枪哈，第七我们来练习记的资料是幼儿园，幼儿园知道哈，手枪跟幼儿园组合，交给你记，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吗？你们的点头越来越像脉搏啊，这么薄弱都看不到有没有在呼吸啊。记好的请点头啊，终于反应了啊。第八啊，把眼睛找来了啊。第八我们练习记的是原子笔，就是我们的圆珠笔那个笔，有没有？原子笔，夸张夸张，你可以想象你拿个圆子笔刺在那个眼睛的玻璃上，刺进去是破了，有没有？来交给你记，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啊。第九把猫找来，第九我们来练习记的是医院，住院的那个医院，你知道吗？啊，我来交给你记，记好的请点头。好了吗？好了哈，好了。第十，好，把灵球找来啊。第十我们来练习记的资料是百货公司，第十是百货公司，你可以想象啊，夸张夸大一点哦。好了吗？好了，请点头。好了哈、哦，来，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干嘛？复习，不要改变你刚才输入图像再看就可以了。找到资料，大声念出来，我们来复习一遍。第六个是什么？第七，第八，第九，第十，百货公司，对不对？好，我们很快的利用标签法把资料贴上我们专用的条码，记了十个。那么你用标签法来记资料，跟位置法一样，都能够抽取这个资料的顺序。只不过当你用标签法的时候，你反应的时候先找你的条码，位置法只是找你的位置，怎么样？来，我们来考考各位哈，我来念顺序，我来问你第几个，你先找到你的条码就可以反应资料了啊。第二个，鸭子，鸭子不知道，番茄，来告诉我。第四个。第六，柠檬。第八，圆珠笔。第十，对了，反应还快啊。第九，月一，七，幼儿园。三，马桶。五，毛巾。四，尿布。八，一。三，马桶。医院，猫是秘密，不能说出来啊，知道吧？哦，不要讲猫，猫是秘密啊、哦。好来，哎，我们很快的也会抽顺序的啊，挺好用的啊。那么当然啦、啊，现在反应慢一点是很正常的，因为毕竟我们对这个条码怎么样？还刚刚结束啊，所以在后面呢，我们都有很多的机会在练习。各位只要把握现场练习的机会，你会发现你速度非常快。与生俱来的超级大脑，去探索更多宽广的世界。